为什么中国一夜间变成先进战机制造强国？这是外国网友在海外最大问答网站 Quora 上的提问。看到这个问题，本博不由得立刻联想到了近期正如火如荼开幕的世界三大航展之一，第15届珠海航展。让我们走进航展，一探究竟吧。此次航展规模扩大，参展国家和地区达47个，企业超1022家，新展品比例达75%，展品涵盖陆、海、空、天、电、网全领域。航展期间，飞行表演精彩绝伦。中国空军81飞行表演队、红鹰飞行表演队与俄罗斯勇士飞行表演队同台竞技，俄罗斯更是首次派出苏-57进行飞行表演。新型战机方面，中国歼-35A 和歼-20S 首次公开并同台亮相。除此之外，歼-16D 电子战飞机、运油20空中加油机、直20、轰-6K 和各型无人机装备等悉数现身，场面可谓是精彩纷呈。各种先进的飞行器齐聚一堂，仿佛在向世界展示着当今人类航空领域的最高水准。回到问题，首先感谢外国网友对中国航空事业发展的认可，中国航空也不负厚望，拿出了顶级产品。先来说说歼-35A 吧，这款战机在航展上一经亮相就吸引了无数的目光。它是我国自主研制的一款具备高隐身性能、高态势感知以及高机动性的战斗机。歼-35A 采用总体气动隐身一体化设计，单座、双发、翼身融合，双后掠外倾垂尾，全动平尾的正常式布局，流畅的线条不仅符合空气动力学原理，歼-35A 隐身性能卓越。军事专家称其目前的隐身性能位居世界前列。从官方公布的数据来看，其隐身性能在各方面表现都较为突出。这意味着在现代空战的复杂电磁环境下，它能够悄无声息地接近敌人，出其不意地发起攻击。歼-35A 的载油系数较高，作战半径可达1250公里至1350公里，最高速度达2.2马赫至2.6马赫。相比 F-35 作战半径为1160公里，最高速度为1.6马赫，更具优势。歼-35A 最大起飞重量为35吨，可挂载8吨重的弹药或武器，超过了 F-35 的7吨载弹量。具备多种先进空空空地武器的挂载能力，无论是超视距空战中发射的先进中距空空导弹，还是近距离格斗时使用的高机动格斗弹，它都能应对自如。该战机配备了先进的氮化镓相控阵雷达，采用了分布式综合孔径系统，能够360度全方位的感知周边的空情态势，飞行员仿佛拥有了一双天眼，可以清晰地洞察周围的一举一动。歼-35A 的出现，使中国成为继美国之后全球第二个同时装备两款隐身战机的国家，标志着中国在隐身战机领域取得了重大突破，进一步提升了中国空军的作战能力和战略威慑力。它与歼-20形成高低搭配的隐身作战体系，两者相互配合，能够更好地满足不同战场环境和任务需求，有效应对各种空中威胁，维护国家的主权和领土完整。再看那大名鼎鼎的歼-20，作为我国首款第五代战斗机，歼-20在珠海航展上的每次飞行表演都堪称视觉盛宴。它那独特的压抑布局与全动垂尾相结合的设计，是我国航空科研人员智慧的结晶。这种布局既保证了战机在高机动飞行时的优秀操控性能，又进一步增强了隐身效果。歼-20的发动机性能也在不断提升，如今配备的新型国产发动机推力更加强劲，让它具备了超声速巡航能力，能够快速抵达作战空域，抢占先机。此次展示的歼-20S 双座型能够更好地执行指挥控制、电子战等多样化任务，它已然成为我国空军夺取制空权的核心力量。还有歼-15T， 作为我国航母舰载机家族中的重要一员，歼-15T 在航展上展示出了它经过升级改进后的强大实力。它强化了机体结构，使其能够适应航母上高强度的起降作业，并且在航电系统方面进行了全面升级，换装了新型的有源相控阵雷达，探测距离更远，精度更高，对于海上目标以及空中目标的搜索和跟踪能力都有了质的飞跃。歼-15T 所携带的反舰导弹等武器装备，更是让它具备了强大的对海打击能力，在捍卫我国海洋权益方面发挥不可替代的作用。在这次珠海航展上，中国的无人航空军事装备同样是大放异彩，展现出我国在这一前沿领域的深厚造诣。9天无人机首次亮相，它采用大展弦比的平直机翼，机翼武器挂架多达8个，其中4个是重载挂点，可携带霹雳-12AE 空对空导弹、天雷-17空对地导弹等多种武器。机身中部的翼构蜂巢任务舱是其一大特色，通过换装模块化任务载荷，可实现一机多功能的需求。彩虹-7无人机也迎来首秀，采用飞翼布局，翼身融合，最大起飞重量8吨，具备隐身等强大性能，可承担战场监视等多种任务。彩虹-817A 单兵便携式无人机蜂群系统可自主组队攻击。双尾蝎臂等中空长航时固定翼无人机也在展区展示。无侦7战略无人侦察机已是第二次参展。
此外，还有中高空长航时多用途的彩虹9、高性能中空长航时察打一体的彩虹3D 等无人机亮相。面对中国取得的优异成绩，有人为我们喝彩，也有人立刻跳出来极力无脑抹黑。那些说歼35和美国 F-35 很像，歼20和美国 F-2 很像，所以他们都是抄袭。国外这些网友们，你们这逻辑可太有趣了。按照你们这说法，那是不是能讲因为人长得像猴子，所以人就是猴子的复刻啦？简直荒唐至极。好家伙，歼35和 F-35 都是为了适应舰载满足空战隐身等需求，在现代航空技术框架下，某些外观特点看着相似，可那里呢，歼35有着中国自主研发的顶尖航电系统，独特的机体结构设计，以及远超 F-35 的航程载弹量优势，这都妥妥的是中国自己科研人员智慧结晶。歼20的压式布局独具匠心，赋予它非凡机动性，还有自主打造的高性能雷达等，这都是根据作战要求一步步钻研出来的。每个军事科技强国的战机都是基于自身国防作战等实际需求独立研发。别再拿这种毫无根据可笑的因为像就是抄袭的言论来秀无知了。当然，我们今天看到的这些辉煌成就并非一夜之间的神话，背后有着一段坎坷感人的发展历程。新中国成立初期，中国航空工业基础可以说是一穷二白，别说研制先进战机了，就连简单的飞机零部件都要依赖进口。但中国有着一群怀揣航空梦想的科研人员，他们不畏艰难，从零开始摸索。在苏联老大哥的一些援助下，中国开始尝试组装生产一些简单的战机型号，边学边干，逐渐培养起了自己的航空工业人才队伍。可是后来随着国际形势的变化，苏联撤走了专家，中国只能依靠自己的力量继续前行。在那个艰苦的年代，科研条件十分简陋，计算靠算盘，试验靠风洞，风洞设备还非常落后。但就是在这样的情况下，中国人硬是制造出了像歼6、歼7这样的经典二代战机，他们为我国的防空事业立下了汗马功劳。从歼8到歼10，在三代机研制之路上，面对国外的技术封锁，中国逐步迈出了战机自主研发的步伐。而这一路走来并不容易，许多老一辈航空人和科研人员付出了巨大的牺牲，有的甚至因过度劳累而失去生命。歼10首飞标志着中国航空工业开始步入世界先进行列，而到了新世纪，五代机的浪潮席卷而来，中国又马不停蹄地投入到了五代机的研制当中。歼20的横空出世让世界看到了中国航空工业的崛起，从曾经的望尘莫及到如今的并驾齐驱，这其中的艰辛只有亲身经历过的人才能够体会。正是这样一代又一代航空人的不懈努力，才有了今天中国在先进战机制造领域的辉煌成就。从战略层面来看，中国一直将航空工业视为国家安全和技术突破的核心支柱。此外，中国在整个战机产业链上的自给自足能力极强，不仅能够自主生产各类配件和技术，甚至在研发过程中实现了全球罕见的自我迭代。从技术自主研发能力来看，中国已经建立起了一套完整的航空科研体系，从战机的总体设计、发动机研发、航电系统制造到先进材料的应用等各个环节，都能够实现自主可控。我国的航空发动机经过多年的攻关，已经有了多款性能优秀的产品，可以满足不同型号战机的需求。航电系统更是达到了世界领先水平，能够实现高度的信息融合和智能化作战。再从战机的性能指标来看，中国的五代机歼20和歼35已经具备了高隐身、超声速巡航、超机动以及先进的态势感知能力等五代机的典型特征，并且还将不断升级改进。在生产规模和装备数量上，中国的战机制造能力强大，能够满足中国空军、海军、航空兵等多军种的大量装备需求，并且还在不断扩大出口。至此，为什么中国一夜间变成先进战机制造强国？其实，所谓的一夜间只是一种夸张，或者西方之前根本没有正视过中国航空工业的发展。从珠海航展的盛况，我们不难看出中国战机制造实力的崛起并非偶然，而是几十年积累研发投入、技术革新和市场需求的共同作用结果。中国在航空工业上的成功，既展示了其国家战略的前瞻性，也为世界提供了一个研究的样本。在当今这个风云变幻的时代，航空力量对于一个国家的重要性不言而喻。中国凭借着自己的努力，在先进战机制造领域走出了一条坚实的道路，为国家的安全和发展提供了强有力的保障。而其他一些国家也应该从中国的发展历程中汲取经验，明白只有立足自主创新，建立完善的工业体系，才能够在航空这个高端制造业领域真正有所建树。好了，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如果您有任何观点或见解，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下期节目我们再见。